感谢观看，今天带来的是 MB00Q 全刃式装备，也就是 00QFS， 然后定价36,300日元含税，是作为这次会场限定的一个形式贩卖的，也是万众瞩目，大家都非常期待它的素质表现。同时其他会场限定的视频跟逛魂斩的视频我也会发布，然后请大家务必关注我，或者是再给个三连，谢谢大家。然后作为在视频开始之前，我作为零零厨再展示一个非常我硬货吧，然后就是零零的录音台本，只不过不是先驱者的觉醒，是零零第一季，这边画个能天使，然后这边还是告诉我要做完以后要还给那个日升，我这是015号，也是非常稀有的一个收藏，就是录音台本里面演员就是靠这个，声优就是靠这个录音的。只不过今天的重点不是这，我们还是赶快看看全刃式的表现如何吧。首先是盒子，这个封套我觉得在近几年里面应该算是颜值非常高的一个会场限定的 MB 了，然后还是一如既往的是背面是这个一个大的黑心，万代真黑心。然后我们把封套抽出来，盒子就是正常 00Q 的那个，就是零零系的站姿还是很帅气的。出版的零零 Q 一共有两个大问题，一个是断臂，还有一个就是会外甲松脱的问题，我们来看看这两个问题是否有得到解决。目前为什么会断臂的原因是众说纷纭，可以盖棺定论的是就是包装的时候没包装好，所以说导致会产生那个损坏。我这盒是出版的零零 Q，可以看到这个出版的 00Q 它是没有一根塑料或者塑封来固定住主体的，所以说你如果换盒子的话它也会跟着左右晃，然后手臂就会断。然后像我你看，比如说这边我买的这盒是二手的，这个泡沫纸这边就已经是有蓝色的蹭漆了。然后这次是新版，是完全沿用了那个之前 00Q 的盒子，包括后面放那个特效件的地方也是一样，然后是完全沿用的一模一样，但是它增加了一层塑封固定，就是完全就是不会晃了，我晃它也不会动，所以说我觉得应该是解决了断臂这个问题了。当然我说的只是可能，因为我这台是没有断臂的，然后其他人的怎么样我也不知道，反正我觉得应该是解决了。各位收放的时候也一定要像这款产品官方放的一样，是手臂横着放。之前我听说一个说法，是因为我 00Q 买的不是全新的，所以说我也没法验证，就是 00Q 的全新它就是手臂是竖着放的，就这样放进棺材盒里的，所以导致手臂出现了断裂，所以说各位一定要像这样放。还有一点大家肯定是非常的关心，就是之前的那款老版的 00Q 是基本上配件是比如说这里一碰全掉零件了，然后我这款已经是因为被我玩的比较多，所以说基本上就是像是胳膊这边是一碰就掉。那究竟这款 00Q 在不能量子爆发阵容，就是配件阵容不能量子爆发的前提下面，我只能说很遗憾它完全保留了量子爆发的结构，基本上是没到一碰就掉的程度吧，因为我这台还是全新的，但是也是一拿就掉了，完全没有任何变化。我基本上我简单检查了一遍，各种各样的插拔结构是完全保留的，但是这款在配件层面上是不能量子爆发的啊，包括机身电容也是，你看一下就掉下来了，所以说不能量子爆发的机体，我没说设定上不能量子爆发，就是配件上没法量子爆发的机体，结果居然保留了量子爆发的所有结构，这就有点引人深思吧。本体之间的对比，我些细节上面的我们先不说，我有一点非常重要的倒是得到了改进，这点是让我非常欣慰的，就是大家仔细看这个脑袋，我现在大概是在一个角度上面的，当然不可能保证完全的角度一样。然后这个 00Q 出版的头会有个很大的问题，就是它这个头中间这个天线是填不空两边的窟窿的，所以说会露两个洞出来，大家不知道懂不懂我的意思。然后这个全刃的话，这边的天线就是往下移了一段，所以说是完全可以把洞给盖住的。我这边换个角度再给大家看一下，虽然往下看还是会有一点像委屈一样的洞，但是正面看是基本没有了。而我们的出版 00Q 正面看也是有一定的空隙的，当然这也可能是模具公差，并不是它改了，反正我这台是看着是顺眼很多的。还有一点是得到了修正的，也不算修正吧，就是不同，就是色号进行了更换，然后白色的话是变得更加雪白了，当然这我也是可能是出版发黄了，但是整体的白色还是稍微硬朗的一些那些白，然后蓝色也是色号更偏近于海老川002那种蓝色吧，我是挺喜欢的。然后同时最明显的一点就是脚步，
这边大家一看就知道了，脚部的红色这边是采用了珠光漆，而出版就是普通的红。可能第一眼要辨认出是否是出版还是这次的全刃式，就是看肩部的标志，这两个是完全不一样的，其他大概的一印方案基本上都是完全一样的。像零零 Q 造型有一点我非常喜欢的，就是它身上有这种绿色的小细节小色块作为点缀，这点在这款产品也是作为保留的，我这点我还是觉得非常的帅的。还有一点得到了非常明显的提升，就是这个脸背包上的基恩盾，然后我这边是拿出出版的一个基恩盾进行对比，大家这颜色不用我说大家都知道，这个颜色差距是非常非常大的，然后更质感呀什么的我就不说了，反正上了一层珠光漆，反正是碾压出版的。背包也进行了全新规设计，改成了锥形的推进器，然后同时这两个机械臂也是做出了修改。这个出版的话是，这里大家可以看一下，出版的话是机械臂跟背包是连在一起的，就是这个基恩盾，它算是盾一样的东西吧，是跟那个机械臂是连到一起的，这里是可以拆卸的。这样会带来什么问题呢？就是简而易懂的告诉大家，就是这个再版的是没法进行量子爆发，就算你是买了那个补件也是没法量子爆发的，这为什么我后面再讲解。同时那个出版的发光机构这里也是有保留的，我们装上去看一下效果。依旧是里面的细节也是清晰可见，然后发光以后里面的零零 Q。 但是有一点不满意的就是这个后面它这个太阳炉，也不是太阳炉吧，锥形推进器，它这边是四个地方是有漏光的，只不过漏出绿色的光，只不过并不明显，这是其一。其二是它这边，要是我觉得它这个锥形推进器这边蓝色的部分改成透明的，然后从里面露出绿光，我想会比现在的效果好很多，不知道万代为什么不改成透明的。看完了主体上面的一些重要变化，我们来看一下这次就是新规的装备，就是全刃式装备吧。首先有两点就是可能相比原设定的改动，就是首先我们这边是可以拉出来的，只不过有点紧啊，拉出来，然后这边两个键是可以展开的，只不过我记得 MG 也有类似这种展开的结构。然后同时是下面的基恩枪刃是变成了两把，这也是相比于原设定不同的区别，这也是海老川兼武亲自修改的，我觉得造型还是很帅的，如果是这种状态下的话。然后为了照顾那些原设定就是可能比较在意原设定的玩家，然后这次也是给了单刃的连接键的，就是双刃连接键是长这样的，单刃连接键是长这样的，我们就可以直接替换上去，就是标准的全刃，就是符合设定的全刃样式了。还有两个模式，其中一个模式是类似那种护手键的感觉，首先我们先把这个给拔下，然后再插到这边一边，就有一个这种不对称的感觉了。然后我们再把这几个小刃反着插，然后下面也反着插，就可以变成一把炮的模式了。只不过这个地方是也是跟 MG 差不多的。总的来说，这把全刃吧，涂装是挺漂亮的，再加上珠光漆是很精美，但是没有像七剑 MB 七剑一样那样有夸张的展开机构。虽然设定上可能也不能，但是我觉得它毕竟是作为一个设定上是作为一个平衡粒子的装置，我个人觉得会多一点展开机构，会比我想象中的会可能会更好玩一点吧。然后该变动的地方都讲完了，我们再复习一下主体吧。然后广受好评的爆甲机构也得到了保留，广受好评这不是我说的，这是万代自己在官网写的饱受好评，然后这边也是得到了保留。但是这个爆甲说实话我觉得就是完全就是为了量子爆发服务的，就属于量子爆发前面的一种状态，所以说大多数的装甲都是在掉与不掉之间处于一种藕断丝连的状态，就比如说这里然后这边都是，特别是后面的这个几个甲基本上都是一碰就掉，还是就是出版什么样就跟之前说的一样，出版什么样这个再版就怎么样。然后这个包括这边的装甲也是薄薄的一根轴连着，就处于一种藕断丝连的状态，基本上可能也没到一碰就掉的程度吧，因为我这个是新的啊，确实是一碰就掉，我没碰它就掉了，但是反正不是很靠谱吧。就这个形态，如果你想以爆甲形态来摆姿势来把玩的话，我想必会是非常痛苦的。同时这个零零 Q 也是个六七年前的老产品了，所以说有些设计与其说是复古不如说是比较野蛮吧。然后有些为了装甲就是为了让玩家更轻易的拆卸装甲，所以说很多装甲都是 C 扣连接的，然后或者是一个简单的直装。这里虽然我没说它一定会断啊，但是它大家玩的时候也要小心，买的时候也要做好心理准备。这里就要问大家了，两种选择，一种是碾死外甲但是就没法展开了，一种是展开但是会容易掉，你觉得哪种更好呢？
然后这款产品，我说你就算买替换件，买 GN 电容也没法量子爆发，这是为什么呢？就是因为这个量子爆发，这个它是锥形炉，量子爆发前提不就是两个炉进行直接的连接嘛？它这个有个锥形的推进器，所以说这个推进器我试了一下也是没法拆卸的，所以说你就不可能两个炉子直接连上，就跟触板就不一样了，所以说这点大家还是要注意的。出版就带的这个 GN 键组成一个阵，就是类似传送门呀还是浮盾呀这种形式，这个特效键也是有所保留的，还是非常的炫酷的。但是它这个连接就是全是靠那个，就是有两个是靠 C 扣来连接的，然后这个透明键加上 C 扣就等于断，这是我说的。因为什么呢？因为我的出版已经两个全断了，还都是前一任玩家弄断的，它而且它还隐瞒瑕疵，我买的时候我是不知道的。浮游刃也可以组合到剑上形成一把大剑或者大炮，这点跟出版也是完全一样的。总的来说，这次比起一种升级，更像是一种变相再版，当然也改进了不少地方，这我也是非常欣慰的。但是真正我觉得这款产品核心的问题是没有得到改变的。同时这款产品我觉得最大的卖点，零零 Q 的最大的卖点就是可以量子爆发，它就把这个玩法给阉割了。你既然不能爆甲，你给一个锥形推进器的替换件，然后再给几个机人电容的展开样式，我觉得也不会死，这样让玩家又能全刃又能量子爆发，这样的话我觉得这款产品就会少很多遗憾吧。好了，我是飞加里斯，我更新视频真的非常的累，所以说麻烦大家给个三连，算我求求大家了。好了，我们下期再见。